喂，嘿，子渊，我想来拍个酷东西。好，什么酷东西？听到不要吓到哦。故事接龙，之前我有在我的 IG 账户积分池在玩故事接龙。故事接龙，这我之前就拍过啦。啊，我不一样了，你安静看就好。有一天，林鸭子走在路上，突然发现一只神奇的树枝，原本想直接绕过去的，谁知道树枝不讲武德，给林鸭子的小腿来了一拳。哎哎，等一下，这钓鱼线还在啊，这超明显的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可不敢。好啊！啊！干！垃圾！哎！哎，怎么？垃圾！哎！垃圾！哎！为什么丢不掉啊？啊！绑定诅咒！哎！他生气的把树枝掰断。绝对不是因为拍摄的时候不小心把树枝弄断了。我是来自魔法精灵德高望重的魔法师，你将有这个机会能够拯救我出来。哎，怎么没有脚？你把我折断了。哦，对哦。你怎么样？你把我脚折断，我是不是应该表示点什么啊？好，好，不然赔你200块。哎，不是，把我拯救出去啊！按照套路，这个时候要用真爱之吻唤醒魔法师。啊，拯救你，关我屁事哦！哎，不是，500年了，拜托，我在这边困了很久了。啊，那为什么是我？因为你说我是垃圾，500年了，拜托帮付。啊，好了好了，进。我要去哪里啊？我好像也迷路了。谁留言牛郎店啊？哎，小哥，你手上拿着的是？难道你是来挑战极剑的吗？好久没有挑战，我没有，不！你很强，看来是你逼我使出绝招的。融合，这就是我的绝招双截棍。为什么是双截棍呢？因为双截棍的速度太快了，马赛克根本跟不上。原来马赛克是可以拆下来的。不行吗？也不是说不行啦。原本以为需要真爱之吻才能唤醒魔法师，没想到随便一个人轻轻都可以。所以为什么带我来牛王殿啊？你不是说真爱才可以？啊！这时林鸭子才意识到，树枝根本就没有迷路，这两人关系匪浅啊！从此大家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没了。喂，不是故事结束了吗？对啊，很棒吧？不过观众后续就没有留言，所以就没有故事啊。不是，那也太突然了吧？这故事也太短了吧？但你不觉得短短很可爱吗？才不可爱哎！啊，那什么才可爱？他不要突然跟观众告白啊！